查甫人有起来想要坐咧，坐咧想要倒咧，倒咧无想要爬起来。见光神通，那目油，下戏色心白心，肝那歹心就白心啦，白脑就嗨，脑穿镜头，难接管。那杨秀慧最厉害的，就是一样，暗微啦，戏骨连啦啦，高岗旁张的啦，吼。我给你归结安尼啦。如果说今天康大哥跟方俊大哥两个人要做一个节目，那今晚准备讲欧罗，准备个做些宣传，别安那宣传。把你当作是这三品来个宣传，别安那宣传。好，当作三品来宣传。哎，不，你两个先卡到底嘛。好，来，两个人做些事。好来，哪个呀？来，好消息，好消息！你报告各位乡亲是大2300万同胞囡仔，即个怎啊进步吼？咱的这个兄弟姊妹，大家拢斗阵来收看，即马惊天动地，有一个真正有够好节目，就是咱康宏甲方俊联合主持一个咱综艺性的节目，内面的节目内容实在是真精彩，内面有男娘的夜段。爸爸牵电线，大家拢播到晚晚晚12:30才要来解散。内底有迄个美的走晚的号骑士兵伫咧车奔道。尤其呢，阮的这个方俊哥哥甲康宏哥哥，尤其有这个特技的这个表演，会当吞1000块下骹造型角啊，会当吞飞人机放卡达车，会当吞鸡卵生鸡仔囝。那么这是绝技的表演，真久才有来一摆，无看真无彩。看会到高道口换一招，叹袂到规心肝喊个腰。老人看会到食百里，囡仔看会到好油漆。哎，记哦，准时收看哈。哎，这是名是叫什么？哎，我知。啊，你若无讲，恁要号做什么名？不，你也是个号一个。个号一个，啊，无安尼啦，号这个名应该是未歹啦，一定会一炮而红。哎呦，名就重要，名真重要哈。叫做来贴好仔，千万唔通倒头仔。好做两个没路用的查甫人啊！你没有用，怎么知道没有用？清楚，哎，这个理解很有逻辑的。第一问到哦，你唔知哦？你问街头门风杨秀慧，到多少几间人来娶街尾去啊？哪里有？中港有名声，下港有出名，中部搁较侪人知影。我小怕唔捌赢，小妈唔捌输呢。所以总统发一个白变给我呢，马王之王，无马头壳王呢。所以这个行行出状元啊，对不对？这种的正老苍的买单出脱了。不是，因为现在很多女孩子都没结交，跟他就避暑呀。不一样的。讨厌，拉链在后面，不要停那个。你不叫我结安尼，我无法度。无法度，个性关。我是真性情，你讲起码找个囡仔，老公洗着水水啊，要叫演啥花，绝对唔骗。是的。我操，你这水性才够好，要演啥花，要多扯，转头是穿咱这点嘛你啊。无啦，杨凡大哥，你水个靠背去。不是啊，你安尼讲，就实在，就讨厌啦。刚才讲咱讲化狗油咧卖物件这种的购物频道这种的专家，今日你是不是安排一段？有啥物卖啥物贵妇人，啥物珍珠膏一种有无？好，我来卖油啊好。卖油啊好。我卖油啊啦吼，因为你看咱即卖台湾的查甫人，敢那卖用的真济嘛。吼。咱台湾的查啊。卖用的这种。今年伫咱台湾呐，一年当食掉超23亿新台币的这个。壮阳药啊，壮阳药啊，所以讲你也别壮阳药，对不对？别用，咱讲真实，因为头拄仔讲啊，阿西哥哥加伊特爽哥哥拢70岁以上啊，加金嘛，干咩个会使？哎呦，你会使啊，特爽哥哥。哎，我用了先别使，你看我人真无啊。不是纯放尿功能啊？用迄个暗头的辣汤剂。查甫人拢穿一支嘴刀，是啦，阮老爸吼，阮老母叫伊洗身躯，伊讲啊，无咧用啊，洗要创啥？无啦，洗身体的你呐。真严重啊，真厉害啦吼！啊，所以讲今仔日各位好朋友吼，看到我，这是恁的福气，今日来甲恁贵宝地啊，绝对叫大家倒转去拢做老爸就对。那么呢，人咧讲哦，查甫人啊。起来想要坐嘞，坐想要倒嘞，倒嘞无想要爬起来。哈戏啊！一个囡仔要死要死，排两刀米，电来去互恁查某人、恁兜的太太讲，后脑壳吐精血，有无？我现场看卖一个来。哦哦，来，你看我看，来，这位逆上哈，逆上嘿，这位逆上你看卖，头前较无毛，为什么会无毛？你唔知？闲话嘞，因为太太电来卖拢暴露烟，暴露烟吐到嘴里，头壳遐往出头。你看后壁一地无毛，有无？我看。啊，逆上后壁无毛，后壁这闲话。是啥物情形？后壁就像查甫人的无毛呢？闲话。太太讲，喊，大概今晚我死，我就快死的时候，后壁嘛是无毛。两个拢总讲起来，这就是查甫人的这不行安尼啦。那么查甫人呢，那是讲要强、勇、壮，真个是要听下巴甜，唔通讲还袂靠花料就乱端，卖讲安尼放料必相切，公共便所放料放到讲气完计浪去啦。查甫人爱顾你的精气神，查甫人嘛是爱顾呢。查甫人若顾到到底，唔通讲坐较多、动较多呢？打不时咧便所滴鸡汤一摆滴滴20分唔出来，迄真正啦。所以这膀胱百姓这问题，要人讲起码这查甫人真正是有救了。那看到我了后，大家倒转去的家庭一定真圆满呢。我即摆甲你介绍
请认明，一个人抓一只鸟为商标，人鸟牌保证故事人，查甫人食了我这个人鸟牌保证故事人的水，甲惊死人。但是退行，退行，退行食了我这个人鸟牌保证故事人，心肝结归完，因为食完去弄病，因为伊的对象拢无传，看无对象啦。我食完弄病有强无？杨凡，杨凡较早伊某是真傲乱，自从前头我人招牌保证顾生源呐，即马康客真傲办，两个翁仔某家庭正美满，所以人客啊，即款也欠落了一笔账，青梅来吃更去，跳舞来吃比去，拍卡来吃行去啊！啊，破相多嘞是，阿妹嗨，哇，这个人比够简单嘞呀，阿恁拢总死了了，死了了。所以讲哦，唔是讲三病后败，迄个讲的迄人就重要，哦，所以杨秀慧真正优秀，没有被啊，没，哦，我已经跟立场同款，我嘛是弄边弄个破。哎，阿哥吼，除了讲阿今日来到阮节目，你也真够讲，有法度甲阮两个小讲的无？譬如阮的钻石点唱秀，要安怎做一个宣传？钻石点唱秀，宣传啊，是讲贺一航，啊是阮这主持节目要安怎甲咱捧场一下，我都捧场一下吼。大家来看钻石点唱秀，是大家落地啊，赚钱一定扣扣扣，一线都袂减少啊。哎呦，看咱的点唱秀，一线都袂减少啊。嗯，意思讲会赚大钱啊。啊，无看嘞，无看嘞，心肝头你都会解救啊。哎，大爷。你是咧哀哀叫，即摆是啊秋云惨雾啊，山崩地裂啊，吼！我看你最近敢若各样各样哦，面色无通较外好看，心情敢若真散漫，你到底有啥物苦衷啊？我倒啦，为我某咧失恋，为我某咧病伤死啦。哦，安尼算什么？恁某应该生作真水才对。水咯，敢若仙女下凡，敢若西施，敢若娇仙咧。哦，安尼水甲真正无亲像人咧吼。嗯，足水诶。实在有够水，啊，其实安尼水甲安怎，你会当小花，我特地伫来甲形容一下。哎呦，人去也注意听，迄是水甲安尼吼，背后乌个粗草花搭兼条路边搭脚阿无地草边边兼生地，徛咧螺丝栓坐咧无台端，查人看到你个乱，查某人看到粗个酸，到花吹到嘞，过花拍过，过鬼花蜜子望空底，红遐看倒端无鞋看布罗衫嘛，伊看吊过花，倒一个沙袋。无行路，四代无地果，才带这破皮来做某。哎呀，好水！安尼真正水甲垃圾鬼，水甲真正那就对啦。哦，迄外外南路兼平单呢？安怎哟？才三年，我唔捌洗一摆身躯啦。哦，夭寿啊！安尼真正要无卫生对啦。哦，做死也洗一摆身躯，做风台兼做水灾啦。安尼我知，天公伯啊感动你流目屎。哦，迄个内裤一换起，啥物味你知无？哎，我知啦。嘿，你白白查某人，我哪唔知啥物味？卤肉味。知你好高啦。拢嘛臭着挂味，哦，迄内裤一个天开后的金门后的妈祖边啊，搁本只皮哦。哎呦，你搞错了，是咱国家在对客家皮，你那个皮哦，错在外嘴的啦。你一直规规跟咱皮哦干口咧。那有这大哟？哦，迄刷的我无沾沾的。啊，那无沾沾。叫我着甲洗那内裤。嗯，啊，你敢有甲洗？嗯，我甲洗，我查甫囝我都可以比起三四年，我啥物我哪可能甲洗？我坚持咯。一定爱坚持。坚持咯。绝对爱坚持。我坚持啦。坚持到尾安怎？嘛是甲洗。但你是捌死啊？泡风吹加咧太无嘛，讲啊只大声，咩也毋是说。那个一个某较好三天工作呢，那个某是玉皇大帝，爸母是干那囡仔是谁呢？喂，你咪叫雷公哦，甲你做点心嘛，我卡真甲你讲过。哎呦，人家这做会假啦，都是这尼啊无赚赚，我唔则甲一个二两个二，你去海口食番薯，一个赚两个赚赚个阿里山七八三，今嘛唔则咧哈达。做生嘛是真可怜吼，我今麦今免烦恼，我下面哦才叫迄杨凡呐，还是迄贺一航啊，甲你介绍一个幼气。免啦，免哦。人拍鼓介绍一个17岁，吼，哇水嘞！迄皮安尼白泡泡，伊咪咪啊，皮囊啊，皮囊，迄尾水是安尼肥肥肥哦。伊真来个，我嘛真介意了。赞赞赞，天作之合，甲传起做某。可惜。啊，哪样啦？对方是讲表小妹。何你讲腿呢？表小妹才好啊，家己台探北来亲上加亲呐，好赞。但你是捌啥？人讲表兄若娶表妹，生出来竟然变表姐嘞。喂。我看你这个查甫人哦，真嘛真嗨啦！安怎？我看哦，你是一个查甫人，穿两领无拉只。啊，查甫人穿两领无拉只，迄啥物意思？假破。哎呦！啊，你卖我假破哦？对啊。啊，你这价格哦，卖个高卡哩啊！啊哪样？你欠屌哦！啊！你讲我欠屌？安怎？唔要看你，敢是去爬楼尾顶咧卖地摊落来？啊，厝尾顶卖当落来啥意思？你欠推耶！哎呦！啊，你哦价格哦，山内大底咧无火。
看来大底无火是安那？你咧欠电啊，电到晕死死！你讲我欠电？安怎咩？我看你敢是翻马烂一边哦。翻马烂一边，什么意思？你半水。哎呦，你骂我半水？阿好啊，你这正讲路边的木瓜啦。安怎哟？你正人懂。没事啊，来没事，大家来下。笑嘞。你看你是干嘛放在恁仓库啦？哈，干嘛放在仓库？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哦？你咧钓甘蔗啦？哎呦，人家你甲这个嘛含花，你可能拼出来。哇，甲这来要笑就笑，你这浙江吼，袂安尼浸农药。袂安浸农药是安那？你钓门刀。我看你是刮痧底尿柱啦。刮痧底尿柱什么意思？你擦死人啊！擦死人，阿好要擦，大家来擦。你这浙江门前卡咧坑顶。安怎样？擦死。哎呦！的爱情哦，可怜啊！听说有两次的爱情的经验哈，这个你这么爽朗的人聊聊也没关系。现在没关系，现在两个都只能两个人这样也无敢讲了。嗯，这样你还能放弃了一段情感，现在看到你他们会很后悔啊。嗯，对轰吗？对轰，这真的真的跟艺人分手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我们可能。经过时间会慢慢淡忘，他们很难忘掉。你在荧光幕前嘛，我经常有人看到你就想起来，晃来晃去的哈。嗯，不要担心哦，我干嘛？第一任说说看啊，第一任的多少年前？那个跟那个脚踏车离不了几年前。没有啦，开玩笑。哇呼啊，在哪里？我来搞一下。没啦，第一任差不多二十岁吧。哦，二十岁的初恋。我16岁就出道，走了几年那个第一任感情，三年性，四五年了，差不多。以前的不和呢，觉得是什么？自己也在辛苦前程的那种。可能是我因为到处乱跑，我都在外面，然后他可能都在一个地方，我该叫狗对不对？对，结果叫把人给叫狗。哎呀，所以感情啊，别看那种时间的间隔哈，你顾啊，你看没对？爱情是水草，没有水是不可能的。是啊，所以女人就是像水一样啊，要在旁边滋润了她，她就长得很好。然后我又那么柔情似水，是是，我还忘情水，还矿泉水，我还印度神水啊，那不是油吗？那是一个品牌的矿泉水啊，就是奇怪你想好哦，你说的跟我们以前用的不一样哦。对对，哦，这就不了了之，时间很少培养碰在一起。第二任呢，应该成熟一点，自己也知道。对呀，对呀。第二任，听说我还觉得，听说传说中你还蛮感性的呢。对呀。这个人对你很好，你才感动接受这个人。对，然后休息了一年多。哦，什么叫休息一年多？就是都没有再出来表演了。哦，就好好想培养一份感情啊。对。那这怎么后来又是什么原因使你们觉得又谈不下去？后来就觉得可能是我比较对这个演艺界比较没有办法忘记，所以一直很想再出来表演，就变得越来越忙哦。我想出来再这样唱，可是对方不愿意。哦，阿妮啊，哇，那怎么不能兼顾你的兴趣吗？难道？对呀，他不要，他觉得我在爱线。哦，哎呦，那有一点就是说自己爱的不能拿出来啊，就是尽量给你一个安卡嘛，对不对？做一个很平凡的人，对不对？对，那比较想要占为己有，就不愿意让大家分享。哇，那现在在看到你的成就，那呆挑呢，呆住呢。你刚刚说，现在其实有的人也会后悔呢，有没有久久联络一下？没有没有没有，那你看都没有再联络，那就不联络了。哇，我的个性，我是觉得没有办法当情人，也可以当朋友啊。对呀，我记得你的论调是这样，是这样啊。那可是吃个晚饭呢，或者什么的时候祝福一下，他不愿意跟我联络。哎，这个人怎么是心里这么死脑筋呢？没关系啊，其实这样也好啊，不联络也没关系，想联络再联络。每个人的个性不同。对呀对呀，不能勉强别人呐。啊，那对方有没有结婚呢？有的。没有啊。要不哈？那还是有希望啊。我是要有希望，但是久了也是，再相逢反而有点生涩。对呀，会觉得怪怪的。而且那种爱会不会淡掉了？那么久了。对呀，那么久没做，不是没有做朋友，就是说，一切都生活里边又多一个人，不晓得怎么办。咱俩外厉害，我靠！你们也可以靠自己，我们也可以呀。好厉害！什么 DIY 啊？我们家具自己来的。什么？那叫 DNA。
哎呦，那这是过去的一段情啊，表示其实你在说的这个感情中，我就觉得你还是很蛮钟情的人呢哈。对啊，其实我这一辈子好像都为情所困，为情所困，不管是感情、亲情、友情啊，都一样，爱情都一样。常常自己照顾的倒很少哈，甚至于真的有了成就、收入，可能都给家人怎么讲？反而照顾他们会更多一些。对，因为我16岁出来唱歌到现在已经17年了，17年我都是在照顾整个家庭啊。哎，很多艺人我发现都是这样啊，自己倒随便啊。小哥也是啊，哇，那么节省，然后赚的钱都拿回去给爸爸妈妈。对啊，然后买不动产，又买了那么多间。是是，我到现在还是一样啊。以后你的遗嘱里面要留我的名字哦。像我妈妈，像我妈妈喜欢吃鹿奶。我都要披着鹿皮去挤。你24孝啊？啊，对对对。还是要去这，我们不是说鹿奶买得到那种开心片，那不讲，爱用心，我今年都要去。晚上摸黑啊，不然那路会讲顶啊，你讲。哦哟。脚又硬，所以摸黑进去啊，这个都照出来。啊，你拢爱整。哦，我老婆讲，哎呀，我囝那这又好，一定要给拎落。抓拖出去啊！为什么？我都接唔到这条钢的啊！你抓大家来抓。怎么这样？你没有拿手电筒去啊？我几个，几个那龙啊年头那叫短。真的是，他讲的这里面透露是真的，艺人大部分都是这样。除了我拿给林博追几年了，我们家还有2个、3个，一个人就是担子比较重一点。你们家的人都很会赚呢。我们家。你看像哥哥啊，哈。张大哥啊，那么会赚钱，是是是，还有我们的恒树法师啊，哦，姐姐不错啊，姐姐年轻时候是真的养家，会赚钱。后来他终于四大皆空，还是挂破了，丢啊丢啊，而且就这样青灯古佛，这样也好，也蛮清爽的啦，也整个人也很清静，这样也比较家里就没有灾难了，这样子。你说，有一个。只是用一个人奉献，听说我们都会本来 hockey 啊那样，对对对，但是我们还是不忍心说啊，那干后啊，那牺牲了他的很多的人生里的快乐。其实他的那个蛮伟大的，还不错的想法，嗯，啊是，但是希望真的有极乐世界，不然一个人牺牲这么多，万一哎呀，这是一种幻想状态，真这样的牺牲了好多幸福快乐，好多美的打扮啊、发型啊，通通放弃了。嗯，就像基督也是一样，假如我们。一直这样怎么讲？把自己很压缩的过一生，希望有一天有一个另外一个天堂。哇，告诉老公，眼睛一闭，咚咚博，这是一个相信的投资的。你有没有信仰？有有有，其实我觉得人只是一个躯壳而已啦，这是讲大还受灾。是是。那你会你往生了之后，你的灵性它要。一定要回归原来的地方啊！因为你也相信有一个地方在等待我们的灵魂。对，我相信哎。你跟唐美云好像常常在互相去研究啊。对对，互相就是我，他教我很多啦。他是密宗的还是哪一种？他是密宗的。密宗啊，哦，密宗自由多了。嗯。你像那个达赖喇嘛来台湾，有吗？是是是。我们台湾招待他吃素嘛，棚架棚牌。第三天达赖喇嘛受不了了，我受不了，翻译就讲话了。不然达赖在工厂说啊，对不起，我们达赖说吃了好几天素，啊，知道你们的美意，能不能有什么酸辣牛肉汤啊、羊肉汤？因为他们那个是不一样的。对。哎，我们的佛教学会说，哎呀，那真的，哎呀，想不到这个，原来才想到教义的不同，没有进口他们，所以摩沙赶快，你是密宗的，那就所以那就自由多了。多方面有都有学习啦，也有我有。跟着美云姐到她的老师那边，就是密宗的老师那边，我有去学习这样子。哦，那时候你拜的是有一位说是他引荐你为什么仁波切？卢公商仁波切。什么叫仁波切？为什么很多后面都是用仁波切，但前面的字不一样？嗯，仁波切都是就活佛艺术，大概就是这样吧。活佛，活佛，我个废废，活佛啊，活佛，活佛。你这个嘴还是有一些死角，有的音发不出来。是啊是啊。那 king monkey 呢？佛。我当时说话大字大字，很奇怪呢。我当时讲话没认真。哦。我讲起我当时改了字。嗯嗯。所以我舌头太短了，所以按低工讲，讲我讲。嘴是有较短。伊讲我短一斤啊，你知道？讲我字较短。干嘛用那有色的眼光看我的舌头？什么什么字字较短啊？心目中理想的男性，大概未来来讲，一定要有基础不？啊，有哦，基础要，一定要经济基础。
一定你自己要养活自己啊，至少你还能够照顾我，我才不用那么辛苦啊。啊，但不是一定要很有钱啊，不要这样，至少有一点经济基础。那外形是要那种一看就很俊俏的，还是说？那不一定。还有那种很稳沉稳的。好像那种在公司里面很有分量的那种公委啊，那像有点主管级出来的。你喜欢这种的？我喜欢我靠款呢，靠权力。那么在影剧圈，他完全不了解你的，会不会觉得更神秘？哦，那更好。对呀。哎，很多人最好圈外的。圈外的，嗯，哦，个儿要高吗？高高高高高。我喜欢高的耶。啊，你喜欢高的？对呀，你看矮的相对的就是这样子啊，就是矮矮短短的嘛。那你高的话就哎哎，有时候把你啊搂住你的时候觉得好一样哦，小鸟依人那种感觉，嗯，哦，很棒的嘞。是，有时候他把你抱起来，在沙滩上或什么啊，转几个圈，你也觉得哎呦，那是另外一种感觉。我不喜欢。或是你看他在前面走，跳个马背骑上去，哎呦，骑上啊。对呀对呀，我就随时就有很多不同的那种，这样骑上去那个玩法哈。是你贡献，不能够干什么的，对吧？啊，不能干什么那干嘛？交这个男朋友做什么？哎，我跟好玩的鬼辛苦工，跟王彩华聊天，今天讲我每一次啊，这个介绍啊，我们这个节目都是大牌来到我们这个上节目。当然啦，好的节目，杜老师，对，以这种条件怎么上这个节目？不是，我们对新人要鼓励。对呀，对呀，所以你现在目前上这节目还太早了一点啊，真的吗？但是没关系，贺大哥，这个意思很简单，以石头家族的概念，你就知道要怎么样做节目。哎，对啊，所以不但只有洪都拉斯刚刚所介绍那个一个，我们一一在介绍。当然，至少要有搭档嘛。对的，一个人的力量永远是不够。对，这个时候我们就一起来欢迎马国弼。哎。马国弼刚刚有讲过，太小牌有胸毛的不能来。对，哦，白云，对，不啦，他刚才不是说只有拍 A 片而已，他本身还兼做妙工。啊，所以今晚你比我来，今晚你比我对，对讲对讲这一概。你这样子干那就对了，我们欢迎许孝顺。无啦，今晚你的福州牌拢无来。福州牌啊，福州牌有台，福州贵台湾新牌三几多，虾多菜多剃头多，养乐多，越喝尿越多。无来，你安尼讲直播，福州牌无来，你讲直播特别剃啊。福州牌也无来。哦，我去，大师兄来到现场。哦。上次在我们这个收视率能够创造到一以上，就是因为这一位大师兄来到现场，一起来欢迎蹦恰恰。蹦恰恰，哎，啊，邓启啊，蹦恰恰无来。蹦恰，无啦，蹦恰恰吼，因为伊本身最近代志太济啦。对吼。迄光碟拢熬油无？我跟你讲，啊，塞乱弄安尼。光碟啊？唔是，还唔是伊啦。哎呦，啊，即摆改水啦。哎呀，所以说人伊咧无赢了对。怎么就无赢？其实洪都拉斯来没关系。你啊，中影界顶人吼，石头家都没有来没关系。至少洪都拉斯在我们演艺圈现在慢慢在已经起步了。对，你有一个物件是大家拢真正了解。怎么样？就是叶教授开始。先来一段，来，叶教授开始来。各位现场的来宾以及电视机面前的观众，不过你安尼拢无造型都无型啊，你安尼无造型无型啊，啊，无一般表演时阵是有讲讲过吼，如果本身要有造型的话，因为肖像权的关系啦，所以袂使讲有造型个表演安尼啦。啊，石头家族拢无人，啊，叶教授袂使表演，啊，你来这边做嘛？我袂使老文聪啊，王玉成啊。哦，就是模仿王玉成跟老文聪，苏银贵啊，对啊，哇，还模仿，对啊，对啊，好，还有帮我拍过，嘿，就这样。不，主要是，我跟你讲，不，主要是黑马文跟，因为我跟你讲，我咱这收视率哦，只要三分钟，收视率过三分也无关键，我都拉过来啊。安尼哦，我跟你讲，像你存上尾啊，存十秒钟啊，存十秒钟哦，我看七八组三号进来，啊，多啊无，好啦。我按这五个有哦，桥都要来只上节目，跟他表演七百哦，这安尼讲袂当。起码是七百多，收视就加起来了。真的哦，对啦。我可以，我可以像唱歌，比如姜育恒呐。我模仿太多次了，五百对不对？凡哥，五不过了，咱们五百啊。凡哥唔捌模仿过啦。哎，你模仿我，我唔捌看过汉人一人模仿我，红都拉咧模仿，来得上模型个只。我看模仿才行的，我看吼，故意模仿贺大哥。没，不是不是，贺大哥你别模仿啊，你怕你拜见的。贺大哥，我演也姑娘跟你讲的。对呀，我啦，
太衰啦！你们太衰，不要跟你讲死哦！不啦，不啦，但是哦，你最近嘛喘气，看我下面跟你到，不是啊，所以讲我凡哥跟贺大哥，你来了解，我没有三两三，不敢上梁山。哦，对对对，我人生不如你连王成宇啊，王就这古的物件吼。真的啊，阿哥怪古的嘞。你别听过两个，我说我们在表演的时候要背一些有的没有的段子，好不？像什么？譬如讲三十六计那个背完。哎，什么哪三十六计？你别听过吼，来来听看。啊，你要注意哦，哎，注意听啦，嘿，一点给他们就给你了，你在这个一百七，瞒天过海，微微叫嚣，叫嚣杀了一代的趁火打劫，声东击西，五中生有暗度陈仓，隔岸观火雷大，早要顺手牵羊，调虎离山，逃到晋城，借势还回，调虎离山，一人一曲孤舟，抛砖引玉，擒贼擒王，伏击宋军，浑水摸鱼，金蝉脱壳，关门双剑，远交济公假大法，我偷梁换柱，直上骂怀，假设不能上楼抽，一说看到反客为主，连环计、美人计、空人计、反间计、美人计、三十六计，总为上对。好的，好，整段剪掉。我们今天非常谢谢吴都老师来我们现场。你比那个念经还恐怖啊！念经还有点节奏啊，对不对？念经有分很多。你不要再来了，我会念经的，真的。再去 kiss 的时候，念经跟暗时啊，念经无同款。哎，你最爱表演的。不啦，因为碰过给他交代啦，吼，伊讲来这来尽量个表演，啊，无规矩卖来啊。碰过不要跟兰姐接风。我们这个节目啊，制作人是都坐在那个电视机前在看我们表演的。哦，你是说陈那个侯伯家？你那一段已经删除，已经剪掉了。不会，他不会啦。啊，侯伯家已经我惯了，已经我惯了。制作人已经你惯，已经我惯了，已经我得惯了。但是那个，你看在这个刚制作人呢呀？哦，一打出道的时阵是我惯了。碰起来看到我起个脸来。啊，真的，开始。哎呦，哎，领导你算起动物了，搞一下起动物。你别把我们麦克风给摔坏了。啊，你不愿意摔跤也可以。其实啊，拿顶。来啊！我最怕就是这一个啦，真的，因为在戏里面本来就是一个夫妇当中有一种就是，要处罚先生哦，哎对，他叫倒立啊，倒立他们叫做拿顶啊，拿顶，但是一拿下去啊，手会发抖啊，哎呀，对，手会抖得很厉害，是，然后他后来因为那戏快要杀青，他说，哎呀，你发胖了，你回去啊就倒立个五分钟，一定会瘦下来。那我们今天这样，我们先摔再拿顶好不好？双面都好啊。一摔完了直接拿顶，好不好？可是这边没有墙壁啊，因为我不是很磕绊。哎呀，你是什么话呢？我的手就是墙壁，来吧。对啊，贺大哥就是你的墙壁啊。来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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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要矮墙还是高墙都可以啊。对啊，这受不了了，这顶多只是几分钟。你也不用表演太久，我们也受不了。拍戏的时候十五分钟他都行了。十五分钟会脑充血。如果十几分钟这么久了，你就在旁边拿顶就好了，好不好？我们访问一下老师。节目结束之后我就去。来，您先摔一跤好不好？我们这个地板很久没连擦了，快！原来你在做一个效果比较难做了，其实拿顶是还可以拿一下。拿顶，拿顶，拿顶！别太使劲了。短的时间，你还说你在家练了五分钟啊？再来，你如果这样翻的话，你要从那一边翻才看得到你的镜头嘛？都不知道怎么表演，你真是糟糕啊！洪先生，您是胖了吧？你们怎么松手？他要把我撑住啊！